不是你们都围上来干什么呢？现在还上班时间呢，你们到底要干啥呀？上不上班我说了算。这四个盒子里是我们给你准备的礼物，你要是能猜对是谁送的，我们四个每个人答应你一个要求。啊？那相当于我可以提十六个要求吗？那我不客气了啊。这啥呀？我去，这哪个小特别送的？这么幼稚肯定是还行吧。玫瑰花和巧克力。老板，咱能不能多点套路，别那么直接？别多想，这客户送的，我又不吃巧克力，你自己看处理吧。我去交个货吧。嗯，小乔，这什么意思呀？这啥呀？蛋糕？哎呦，这么中式呢？还是小庄等我呀，知道我饿了。去。对，不是这是牙膏吗？我就说你们今天不正常嘛，说吧，为啥整我？谁让你中午打游戏不带我的，还盟主呢，小气！但是整我的后果可是很严重的。好了呢，这枸杞其实是你送的吧？那你不可以告诉他吗？告诉啥呀？就这样。